对的。你今天吃活鸡肉，豁出去了。少加点这个辣的料吧，加一包吧，我怕吃太多了，明早起来真受不了啊！今天这明早起来可热闹了就。加几勺的辣椒油吧，感觉能不错。一勺，两勺，再来一勺不？哎呦我！过瘾死了，这吃的太辣了，来杯牛奶也得。拌一下，得拌开了。哎呦，我看着都辣，我疯了！我发现我今天，买的薯塔肠，然后还有老演员大头菜。吃的薯塔啊，往前一撸的，哎，这么吃就省事了。不掉渣，不浪费。哎呦，啥玩意儿？哎呦，一点都不辣。一点辣味没有啊。我一点辣味没有，不好吃啊。还是老演员大头菜对味儿啊。不辣，没有挑战性啊。谁告诉我火鸡面可辣了？这一点都不辣。哎呀，没辣味儿啊，不好吃这玩意儿。
不行，上点蒜末末不吃了，它不辣呀，吃的没有挑战性啊。不行，以后它不辣的东西我不能吃了，吃完了不香啊。